制这一张 CD 呢，其实也就是在这个基础上面。我希望我们演唱的文艺复兴时期的作品，这是一个挑战，挑战16世纪无伴奏的一个演唱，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那个时代的风格呈现。在团员的演唱上面，像譬如文艺复兴时期的音乐，它必须是纯净的人声，无伴奏，而且它的美感跟现代音乐完全不一样，还有很干净的三和弦的堆叠，在这种语法上，这种纯净的感觉，互相的聆听，不能有任何一点点的瑕疵的感觉，这团员是极大的挑战。可是马上另外一个部分，现代音乐，现代音乐是二度、大二度、小二度不协和成的音程的堆叠，不止如此哦，还有微分音乐，各种的不协和的感觉完全堆叠在一起，这种的美感在三和弦的呈现上是不一样的美学。可是台北市内合唱团的每一位团员，他们都提升了自我的一个素养，可以随时在演唱文艺复兴时期的时候唱出纯净的三和弦，可是在现代音乐里头马上又可以感受得到团员之间的不协和音程的和谐，以及作曲家他所要的一种氛围，因为那个氛围不再只是说歌词内涵的表现，它最重要还有是有时候是一个气氛的感觉，或者一个是环境的感觉，我觉得这是极大的挑战。